好的电影改变你的认知，欢迎大家回到看电影了没，我是小明的媳妇儿。今天我要给你们讲一个改变世界的故事，《奇异的恩典》。这部电影是 K 星人田慧和 EJ 黄推荐的，么么哒。截止到18世纪末，有超过1100万的非洲男女和幼童被送往西印度群岛和美国当奴隶。在这些殖民地种植园里，需要大量廉价劳动力。于是从15世纪中期开始的黑奴贸易成为了最红火最赚钱的买卖，黑人就是商品，是整个社会的共识。连当时的英国王储，也就是后来的乔治四世，都把黑奴当作牌桌上的赌注。数千万黑奴的血汗换来的蔗糖，让欧洲人过上了甜蜜的日子。而黑奴贸易所带来的巨额利润，更是缔造了英国这个当时的日不落帝国。1783年，时任英国财政大臣的小威廉·皮特充满雄心壮志，意在改变英国这个刚从美国独立战争失败中走出来，看似强大无比，实则腐败不堪的国家。皮特找到他的密友威廉·威尔伯福斯，希望威廉能在政治上和自己站在一起，携手做些改变世界的事儿。彼时的威廉是英国历史上最年轻的下议院议员，是前途无量的政治宠儿。他正纠结是继续为了政治生涯而在议会里继续那永无休止的口舌之争，还是接受福音的召唤去做一名布道者。而彼时的 Peter 正是国王乔治三世的肱骨之臣，是下一届首相的热门人选之一。那时的威廉和皮特都只有24岁，他们觉得未来充满希望，他们想要成就一个更好的世界。威廉的精神导师约翰牛顿告诉他，不要离开政坛，你可以在政坛上播撒福音，你要为废除黑奴制度而奋斗。约翰曾是黑奴船长，他做了6年贩卖黑奴的生意，在黑奴贸易这条路上无恶不作，结果却流落非洲，在一次暴风雨的海上幸免于难，从此便决定痛改前非，成为布道者。但这几十年来，他一直活在良心的谴责中，那20000个黑奴的鬼魂是他一生都无法摆脱的梦魇。 Do it, Wilma. Do it. Take them on. Blow their dirty, filthy ships out of the water. The planters, sugar barons, aldermen sugarcane, the Lord Mayor of London. Peter 也认为蓄奴制应该被废除。黑奴贸易除了让那些贵族和奴隶贩子的钱包变大，对国民经济根本无益。精通财政和经济的 Peter 正希望通过废奴来解散东印度公司，将殖民地纳入英国直接管辖，并提倡自由市场，借此振兴国家。他早已收到消息，乔治三世主意他为下任首相，他迫切需要自己的内阁。他告诉威廉，只要威廉愿意加入他的内阁，官职任其挑选。可是威廉很担心，因为没人像他们这样如此年轻就掌权。但初生牛犊不怕虎，这恰恰是最让皮特兴奋的。Do you intend to use your beautiful voice to praise the Lord or change the world? 为了坚定威廉的信念，皮特还为威廉引进了一批废奴人士，这其中包括流浪传教士汤马士和黑人废奴领袖伊奎诺。他们告诉威廉，被贩卖的黑奴手脚和脖梗都被锁链铐住，关在遍布污秽和粪便的狭小空间里。病了就直接丢进海里，和牲畜无异。对黑奴贸易越是了解，威廉越明白自己的使命是什么。这种制度泯灭人性，有悖人类文明。众人的支持就此确定了威廉一生的方向，他要为废奴而奋斗，为一个更好的世界而奋斗。经过几年的努力，1789年，威廉决定在议会上提出废奴法案，而这个时候的 Peter 早已成了英国历史上最年轻的首相。不出所料的是，威廉的慷慨陈词换来的是议员们的嘲笑声，众人把他当作堂吉诃德式的笑话。300多个议员，最后支持威廉的只有16个。反对派打算给威廉上一堂政治课，废奴就是在破坏国家的经济，没有黑奴哪来的帝国崛起？如此廉价的劳动力你不用，等着法国用，等着法国取英国而代之，成为新的世界霸主。和大英帝国的强盛比起来，黑奴的血泪算什么？反对的结果在意料之内，废奴动了太多贵族老爷的蛋糕了。于是威廉打算从改变民众对黑奴的共识开始，让人们意识到黑奴是人不是牲畜。他要让民众亲眼看到黑奴那血淋淋的惨状，激起民众的同情心，争取社会大众的支持。
他邀请了一群贵族在游船上红酒点心，琴声悠扬，好生招待着。突然音乐声戛然而止，游船停在一艘黑奴船前面，威廉出现了。他告诉贵族们，这艘船离开非洲时船上有600人，但到达牙买加时只剩下200人，其他人都因为疾病或绝望而死去。他们现在闻到的臭味是死亡的味道，是黑奴们所经受的漫长痛苦留下的证明。死亡的腐臭让这些贵族动了恻隐之心，但人心是会变的。等到回家算了一笔账后，恻隐之心仍在的还有几个？那个冬天，威廉和废奴联盟把活动深入到民间，他马氏四处探访黑奴船上的工作人员和医生，搜集了大量的证据，而伊奎诺出版的黑奴自传成为了热销。他们的努力很快有了效果，引起社会各阶层的反响，支持者们开始拒绝购买黑奴产地的糖，利益受损的农场主和黑奴船主开始散布流言，攻击威廉和废奴联盟，造谣他们是叛乱分子和间谍。到了提案表决那天，威廉和废奴联盟准备了充分的司法证据，甚至筹集到39万人联合署名的请愿书。反对派的叫嚣越来越无力，眼看局势不利，于是反对派污蔑废奴人士是在造反，将请愿书带到国会的行为是将国家大权交到渔民手中。造反这个词触碰到国会的神经，当时的法国大革命已经让英国高度紧张，任何形式的社会变革都被视为要革贵族和王室的命。但威廉没有意识到这场争吵正在让气氛变得诡异。这一番造谣果然起到了作用，议会暂停检查请愿书，而反对派早做了准备，在议会之前就用钱收买了原本答应支持废奴的苏格兰议员唐达斯。唐达斯手里可是握有34张议员的选票，唐达斯的反水让天平再次倾斜，最终的投票结果反对派险胜，废奴联盟开始灰心丧气。汤马士建议效仿法国，只有革命才能变革社会，法国人成功了，美国人也成功了。但威廉拒绝了，他抱有效忠国王的信念，也抱有程序正义的信念，正义不仅应得到实现，而且要以人们看得见的方式加以实现。革命只会引发战争，并让民众流血牺牲，和他的信仰相悖。这个时候，法国新政府打算对英国宣战，首相皮特告诉威廉，此时不适合再讨论废奴，因为战争时变革者等于叛乱分子。但这么多年过去了，对黑奴惨状的了解和感同身受已经让威廉无法停下脚步了，他的眼前时常浮现出那些惨死的黑奴幽灵。事实证明皮特是对的，在战争面前，人们已经不再关心黑奴的处境。威廉在国会受到了激烈的批驳，孤立无援，曾经的政治宠儿变成了常败议员。相较于在国会的失败，失去民众支持才是最令人绝望的。当废奴的演讲再无人关心时，他们的一腔热血终于凉透了。理想破灭，伊奎诺饮恨而终，汤马士隐居山野，而威廉也终于听从医生的意见离开伦敦养病。15年的青春和健康如今竟只能黯然离去。威廉的表哥劝他放弃，他已经为了废奴耽误了自己的青春和婚姻。表哥为他介绍了淑女芭芭拉，希望婚姻和家庭能让威廉远离政治，挽救威廉的健康。这是一段美好的姻缘，两人志趣相投。芭芭拉不仅善解人意，还成为威廉在废奴事业上得力的支持者。在他们的婚礼上，芭芭拉要求用奇异的恩典作为祝福，这是威廉的导师约翰牛顿创作的。约翰牛顿比几年前更加苍老衰弱，眼睛几乎全瞎，他正在写他的回忆录，用于支持废奴。 When the slaves are flogged on the wharf, their arms are tied to a hook on a crane. 这本书详细记载了他从事黑奴贸易时的人名、船名、港口和黑奴的惨状。即将走到生命的尽头，约翰决定让他脑子里的冤魂为自己伸冤，这些冤魂会助威廉继续这场抗争。Blow a hole in their boat with it. Damn them with it.
Now go, Wilma, go. We've lots of work to do, you and I. 妻子和导师的支持让威廉重燃斗志。如今英法战争结束，法国不再成为威胁，是时候召集人马重新推进废奴的进程。律师史蒂芬提出一个瞒天过海的方案，那就是没收海上挂中立旗的船只。所谓的挂中立旗，其实就是合法私掠。16世纪到19世纪间，许多列强国给本国一些指定的航海家颁发私掠许可证，允许其对对手国家的船队进行私掠。为了躲避私掠，许多船队选择挂中立的美国国旗来保平安，尤其黑奴船必须挂中立旗。那么只要没收挂中立旗的船只，黑奴船就不敢出航，英国 80% 的黑奴贸易就会消失。所以他们提出法案，要求没收挂中立旗的船只，因为最精通挂中立旗的不是英国，而是法国，以打击法国为名就能得到更多的支持。而这个提案不能由废奴联盟提出，这样才不会引起反对派的注意。皮特首相为此安排了一个不起眼的议员。不出所料，提案表决当天，很多反对派都没有到场表决，法案顺利通过。这一法案虽不能立马实现废奴，但可以实实在在减少黑奴贸易。到了1806年，皮特首相病重，距离他当初邀请威廉一起改变世界已经过去了20多年。在他的治理下，英国填补了战争遗留下的财政赤字，政府腐败得到治理，自由市场得以发展。他20几年的执政时期正是英国工业革命的发展时期。如今他要先离开了，他告诉威廉，他离开后接下来的权力格局已经确定下来，国王承诺王室将对废奴一事保持中立，下一次在国会表决会是个好时机。1807年座无虚席的国会表决现场，废除奴隶贸易法案以16票反对283票支持通过。为了这一天，威廉早已两鬓斑白，饮恨而终的伊奎诺和一个月前去世的皮特首相都没能看到这一天。同年12月，约翰牛顿去世，他终于得到了救赎，留下威廉继续奋斗。1833年7月25日，距废除奴隶贸易法案通过的26年后，英国通过了废除奴隶制度法案，奴隶制彻底在英国消失。这一天距离威廉第一次提出废奴法案已经过去整整44年。4天后，威廉离开了人世。50年前，那两个24岁的青年说，他们要成就一个更好的世界，他们做到了。好了，我是小明的媳妇儿，请关注看电影了没，我们下期再见。